大家好啊，这个视频呢，给大家分享一下这个大模型。我分享大模型啊，是从这个运维角度分享啊。你要说是这个，你是搞这个什么算法的呀？你是搞什么研发的？那你看我视频，你学不着啥玩意儿，哥们儿啊。我是从运维，因为我本人是干运维的，我从运维角度讲啊，所以说有运维的兄弟，你可以看看我这个视频。然后就感谢这几个人啊，因为什么呢？我的 PPT 里的截图都是截他们的啊。当然了啊，他们要是说我侵权了，要是投诉我啊，我视频直接下架啊，就这么简单。好，那咱们现在就说说什么是大模型啊。官话的就会说大模型啊，是这个什么参数规模庞大，什么能处理复杂任务、深度学习，什么 transformer 架构，对吧？它这就是官话。那么实际上，从咱们对它接触而言，就是咱们普通人，咱们说怎么形容它？其实它就是一个或多个文件，这个文件，它经过训练，可以呢回答我们的问题，这最简单的。当然了啊，有人说，那你要这么说，那怎么人家还介绍什么海量数据训练，什么强大的语言理解能力呢？这是因为要突出它的特点啊，把它的特性啊、这优势都说出来。我们呢形容它就是从运维角度形容啊。所以有人说，那你说它一个或多个文件，这个文件是经过训练，那这是怎么来的呢？这就谈到了部署，对吧？因为我是搞运维的，你总得让我去部署它吧？你研究出来大模型，我不部署，别人怎么用？那我部署的时候，我就会得知道了，你是啥呀？对吧？你是镜像啊，你是二进制包啊，对不对？你还是一个什么文件呢？你还是一个什么这个类型，一个踏包啊什么？你总得给我吧？那么我拿到它之后呢，我拿到这个模型了之后呢，我就发现了，它呀其实就是一个模型文件，还加上一些零零散散的文件啊。然后我也给大家下载下来了，大家看我下载的，这就是我下载的7B DeepSeek R1 7B 啊，就是它会去不光下载你那个 4.7GB 的那个模型文件啊，它还加点别的，所以它是多个文件组成的，它不是单个啊。你要说模型文件是单个，那可能，但是你运行不了啊，你得有别的文件辅助你，对不对？所以说就是说它是多个文件，前提啊，兄弟们，它是在 Windows 下部署。你看了，我这是 Windows 部署的。我这是 Windows 部署的，然后部署好了之后呢，我直接可以用这个工具跟它沟通，对不对？如果是 Linux， 也就是 K8S 这种方式部署呢，那可能就是一个镜像。有人说怎么意思？就是你可以把你的大模型的相关文件统一打包成一个镜像，传到镜像仓库，然后我再把这个镜像拉下来，用 K8S 我给你部署上，那样的话你大模型就运行起来了。当然了啊，得有前端的页面去调你这个 K8S， 就调你这个炮了，也就是大模型，它就起来了。所以呢，大模型呢，如果说在 K8S 上用容器化部署的话，它可能就是一个什么镜像。所以这个东西吧，就是得看你的部署方式啊，它本身是文件啊，那你这任何东西它都是文件，在系统都是文件组成的，对不对？它本身可能是一个文件啊，大模型本身啊。但是大模型本身一个文件起不来，它有多个文件，就你比方说还有授权呐，有什么图形啊，有什么搜索啊，什么乱七八糟一些，人家还有一些其他的配合它用的啊，这个咱就不探讨啊。好，那咱们先说 K8S 部署这个大模型，难道没有别的方式吗？就必须得用 K8S 吗？我目前接触的大模型部署方式，要么 Docker， 要么 K8S， 就都是容器化。我到现在还没有说，我这个得是二进制部署。我这个得踏包部署，没见过啊？为什么呢？那多麻烦呢，对吧？你把所有文件都打包一个镜像，对吧？你直接一起不就完了吗？你整那么多，整那么麻烦干嘛呢？对不对？所以说就是 K8S 啊。当然了，你要有我没见过。好，咱们那个大模型部署就说到这儿，下面咱们说说这个服务器硬件啊。咱们接下来呢说点什么呢？服务器硬件知识。这个为啥得说呢？因为你多多少少得知道。为啥大模型需要 GPU 为啥呢？现在内存需求量暴涨这都涨价，它是有原因的首先我看来电话。
好，咱们继续啊。首先啊，我先简单说一下它是怎么个调用关系。首先咱们是 Linux 系统啊 ，Windows 也一样啊，这个咱就不谈 Windows 还 Linux， 就是以 Linux 为例，就是你敲个命令，然后 shell 呢把这个命令啊指令给内核，内核呢再把这个指令给 CPU 啊，当然了，我这个都是 x86 的，我也没有 ARM 的啊，那就拉倒，咱就不说了。然后呢 CPU 呢再把指令，比方说啊，我打个比方说有100个 G 的数据要存到这个 home 目录下，哎，然后 CPU 啊就把这个活交给谁？磁盘呐，对吧？哎，磁盘或内存，为啥？因为你比方说你这100个 G 的数据啊已经在你内存里了，那它就从内存给你调到磁盘。比方说你这100个数据啊在你那个 U 盘里呢，你刚插上服务器，对吧？那人家 CPU 呢就把你的这个数据啊从你插的那个 U 盘里边再给你调到这个，就存到这个磁盘里去。CPU 呢是负责什么呢？指挥调度。CPU 不负责干活。什么叫干活？就是存这个数据，它不负责。谁负责呢？磁盘负责。你比方说存 home 目录下，那么磁盘呢就会去把这个数据读取到 home 分到哪个区。你比方说 home 分到了一个 DV 下 S 点，哎，这个区下，那它就给你存到这里边去。磁盘呢存，所以它有一个叫 IO 啊读写啊，磁盘读写有个这个咱们管它叫 IO， 哎，所以说 IO 读写那是磁盘干的活啊。内存呢是缓存。你比方说打个比方啊，咱们的系统 Linux 系统开机了，正常运行了，你这个系统存哪儿去了？你运行在哪儿运行呢？你就是在内存里运行的，能明白吗？再比方说 GPU， 打比方啊 GPU 啊来个活，什么活呢？把磁盘里边一个大模型，比方说这个磁盘里边有个大模型100个 G 啊 ，GPU 啊要对着进行训练。那么 GPU 能直接去调度这个磁盘吗？不行。为什么呢？因为磁盘的读写速度太慢了。哎 ，GPU 啊要从内存调，而内存呢存的里边存的呢是磁盘的大模型，能明白吧？比方说内存有512G 内存，它存了个100闪存啊，存了100G 的磁盘里边的一个100G 的大模型。GPU 调的时候直接去调内存就行了，不用调磁盘。如果说内存里没有，那么也是磁盘先写到内存，内存再给 GPU。为什么？因为内存可以每100G 一秒的速度去读，磁盘是每20G 一秒的速度读写啊，内存是每100G 一秒的速度读写。GPU 更高 ，GPU 好像能达到1个 T 还几个 T 啊？一会儿咱们看啊。所以这就是咱们简单的说硬件的一个逻辑啊，调度关系啊。CPU 是负责调度指挥，它是大脑啊，干活是磁盘 CPU 和内存啊，磁盘 GPU 和内存啊。好，这个就是什么意思呢？这个我这块写的啊，就是说系统啊也可以对这个 Linux 系统也可以对内存呢进行个分页 ，CPU 优化，哎，磁盘优先级什么之类的啊，就是系统也可以做的啊，就不是说是只有 CPU 去调度。系统也可以更改它的策略啊，这就是磁盘嘛，它有20G 的每秒这个读写，然后呢，读到这个内存里啊，因为内存的读写速度更快嘛，内存呢能达到100G 每秒啊。这个目前英伟达 H200 的显卡每秒的吞吐量哈是3T 每秒，所以显卡非常贵啊。哎，咱们看这个啊，它用到了一个东西叫什么呢？叫 CUDA。就是显卡呀，它有个核心的东西。官话呢对它的解释呢，什么是由英伟达开发的一款什么计算机的编程模型，允许什么开发者利用什么 GPU 进行什么各种计算任务，对吧？什么乱七八糟的。人话就是它是显卡最核心的一个计算单元 CUDA。这目前为止啊，就是我这图片有一个叫4090显卡啊。有16384个 CUDA， 而之前呢，比方说刚开始很多年以前可能才有几百个啊，现在已经16384个。它有个什么核心的东西呢？
叫单指令多数据。什么意思呢？就是它所有的CUDA档可以接同一个指令，然后所有的CUDA档去做这同一个指令的事儿。这样的话，它算起来速度就快。有的时候我不理解什么意思，打个比方啊，你往下看，有一个小点，也就是一个小圆球，对吧？我呢有一个指令，就是让这个小圆球啊在屏幕上来回的跳，就来回的移动，哎，然后当你碰到这个屏幕的这个边缘的时候呢，你反弹，哎，然后你再继续跳，大家能明白吧？啊 ，CPU 呢做不了，如果点够多的话，就这个小红点次数够多的话，它做不了。而 GPU 的CUDA做这个东西游刃有余，为什么呢？因为一个小点它就可以用一个CUDA来代替。如果我的 GPU 有10万个CUDA，那我这个屏幕上可以允许10万个点同时运算，而且没有什么压力。大家能明白吧？哎，这就是 GPU 核心的东西。我暂停一下，我擤个鼻涕啊。好，咱们继续。这个图啊，就是告诉大家啊，什么显卡适合啊？你看看你自己的这个公司的显卡适合做哪些这个模型啊？有哪些需求啊？你自己看。那么我呢给大家说一下，我们公司呢用了3种显卡 ，A100、V100、910B 还有 P800，哎呀4种显卡。那么我这么跟大家说啊，A100呢是目前为止几乎大企业用的就是 A100啊。有人说，哎，这不对呀，你这个应该是 H100 和 H200 才是最牛逼的呀。哎，对。H200 和 H100 是最牛逼的，但是特别贵，能明白吧？比如说那 P800 呢 ，H800 呢，它是中国特供显卡啊。好，咱们再看这个啊，大模型是怎么学习的啊？大模型学习呢，其实我这么跟大家说啊，其实啊，它就是海量数据，就大量数据也叫海量数据，干嘛呢？过滤和筛选。我怎么想？我给大家打个比方啊，就是1+1等于2，对吧？就是你到哪它不是1+1等于2，对不对？那么大模型呢，它只要为它足够真正就足够准确100%的数据，那么你想想，当别人再去问大模型的时候，它回馈不了你错误的数据，除非它的这个算法出问题了。他比方说啊，你问数字3，你比方说你问1+2等于几，打个比方，应该等于3，他给了你个密封，他说等于密封，它是算法出问题了。就是说单纯的从数据的准确性而言，大模型呢，它99.999%应该都是正确的，因为你喂它的数据是正确的。就比方说1+1等于2，1+2等于3，你喂它的都是正确的数据，那大家能理解吧？所以你只要在大模型的前期拿到足够多的正确的准确的海量数据，在训练这个模型的时候，这个模型的成果率或者说是质量会非常高啊。那有人说那怎么训练呢？其实我跟大家简单讲一下啊，这个东西你说咱也不是研发，咱们给人咔咔讲大模型怎么训练不现实，但是我可以给你简单讲一下，因为这玩意儿它不是说有多难学，咱们干预为的也能讲讲啊。首先让大模型怎么去学习啊，就是比方说啊，这有个3的图片，这有个密封的图片，你告诉大模型，你说谁是3谁是密封，这个它能知道。这个图片 b 等于3，你如果是这样的话，大模型没毛病，你谁都会，你告诉我，我都他妈能知道，对不对？那怎么才能体现出来大模型牛逼呢？就是不告诉他 A 是密封 B 是3，那告诉 X 是什么？未知让大模型猜，谁猜出来了谁就会进入下一轮的测试，没猜出来的代码重写，这样大模型才能在众多的3当中，众多的图片当中找到谁是密封谁是3。有人说那怎么训练呢？
刚开始你要写一大堆的一些类似的一个模型文件，初始化模型文件，用这些初始化模型文件就去训练它。怎么训练？每一个初始化的模型文件去训练某一个，你比方说这个训练唐诗宋词，对吧？啊，另一个训练，比方说是训练这个数学，再来一个模型，比方说就专门训练这个天气。我打个比方啊，就是说，哎，然后分完了之后，谁训练的好了拿出来，然后到时候他们一合就是一个大模型啊。当然了，你可以反驳我啊，就是说咱们是从运维角度给人讲啊。但是我这个是看过视频的啊，你自己去看视频，我这都从这个视频里截图出来的啊，我也是看了很多资料的才给这块讲，但是我讲的不是很深，但是因为什么呢？我从运维角度跟你分析，你大概了解就行了啊。咱们下边啊，大模型文件是什么组成的，对吧？就你训练完了也学习完了啊，你现在给我运维人员了，我要部署的，我多少得了解这里边是啥吧？那我告诉诸位，这里是 token， 也叫参数。啊，咱们平常关注的什么70B 大模型、1.5B 大模型、16B、32B 都什么东西啊？我告诉你啊 ，1.5B 的就是15亿参数，70B 的叫700亿参数。什么意思呢？就是它这个文件里面有15亿个参数啊。有人说那参数是啥？参数也好 ，token 也好。就是单词和标点符号，这个 A 就是 token， 也叫参数，这个点这个逗号也叫 token， 也叫 token， 也叫参数，就这么简单。它加一块啊，各种各样的单词啊，各种各样的标点符号加一块 1.5B 简称15亿参数，大家能理解吧？哎，比如说那我不太理解呀，那你这么一说，从我的角度来讲哈，从外人的角度来讲，或者刚接触的人，他一定有个疑问，那你这里边就15亿个呀，你15亿个单词呗，就相当于加标点符号呗。那我要问你，比方说15亿之外的，你不就不会了吗？对不对？有人说什么意思？来，兄弟们，我演示一下。我问他一个15亿之外的，你看他能不能回答我？有人说你15亿之外，来，你看啊，你看我能不能问到他？我就很简单，我打几个字他就懵逼，他就说不好意思，这个我没学过。兄弟们，你看我问的是啥？他不知道这是啥。有人说你这不骂人家吗？你看你也猜到我这是骂人了吧？他不知道我这是什么。我看呀，他这是什么模型啊 ？R1 的 DeepSeek R1 啊，我问的是 DeepSeek R1 啊，你们自己去问，这是我们东北话啊。他不知道啥啊？我问倒了，我给他问倒了。这就是刚才咱们说的这个，如果15亿参数里没有怎么办？没有他就说我不知道呗，大哥，那我能咋整？好，咱们再问问我这个啊，我再给你演示。对吧？他不知道，他回答不对啊。这个时候我给大家解释一下啊，你看他回答很有意思，三角楼，你好呀，你奶奶是个三角楼子的，听起来很有趣哦，是真的吗？三角楼子也就是直行三角形啊，对不对？哎，他给我分析这玩意儿去了，对不对？来，咱们往后讲，他为啥会这样分析？因为他用了一种架构叫 transformer， 就是这个架构也就是我们语言类大模型的底层架构啊。你说什么动态 AI 的那个是不是？我不清楚，那我不清楚啊。目前为止就是大模型底层架构，语言类的啊 ，transformer 就是它的底层架构，就类似于华为云平台的底层是 OpenStack
一样的道理。哎，就是这个东西你记住就行了啊。咱们现在讲讲它是什么原理，它是怎么回事。它首先啊是把我们的一个词你奶那个三角篓子这个词给你啊拆分了，拆分一个一个的词，比方说你奶是啊个怎么它都给你拆了。当然了，奶可能给你分成一个词了，奶奶它给你分成一个词了。它为什么给你分成一个词？后边我再给你讲，就是说它是怎么分词的。打个比方啊，兄弟们，来，我给你打个比方，苹果分成一个词吧？哎，你好，你分成一个词吧，对吧？就是苹果和你分成一个词吧？你吃苹果分几个词？分一个词、两个词还是三个词还是四个词？哥们儿，你吃苹果，我告诉你，它会分仨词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吃是动词，后边的苹果是名词，就是你能明白，就是苹果是个名嘛，植物的名字嘛，不水果的名字嘛，大家能明白吧？它是根据什么来分的？就是后边我会讲啊，就是它会有一个算法，它看哪两个词使用率最高，它会根据哪两个词的使用率最高来给你分啊。一会儿我告诉你，我先告诉你它是分词的，分 token 的啊，分词。分完之后呢，它给这个 token 呢设置了个 ID。哎 ，ID 是什么东西？就是一串数字。你看没看见？那比如说为啥设置数字啊？别急，它不但给你设置了一串 token ID， 它还给你搞了一个向量化。干嘛呢？又给你搞了三组数字，就是每一个词每一个数字8100变成了 0.85 0. 什么34 0.17， 这啥意思呢？它给你分类了。哎，它这个向量化给你分类了。你看啊，打个比方，就刚才这个词儿叫8100，哎，8100是不是分仨词？到这块它就给你变成了三个框啊，不是给你这图片是三个框啊，实际上它会根据你三个这个，你不三组词吗？0. 几 0.17 0.3 0.85吗？它给你变成了这比方说这个第一个框是 0.17， 第二框是 0.3， 第三框 0.85， 它给你分了。分成这三个词之后呢，干嘛呢？当然了，这三个词有各的意义，什么坐标啊、先后顺序啊、什么程度啊，什么意思呢？就是它分类，怎么分的类呢？就像这样一样 ，woman 和 girl 它给你分成一块儿，它俩特别近。这个 girl 和 woman 在这个坐标的位置，就是这三个数字所代表。这样的好处是什么呢？就是它把这个词都分成一类之后，当比方说出现 woman 和 girl 的时候，或者出现 woman 的时候，它就知道我去哪个坐标去找相类的词或者相关的词，能明白吧？或者我去哪个坐标去找这个词，大家能理解？就是它把词给你分类了。再换句话说，就是动物是一类，那个人类是一类啊，海洋是一类啊，花草树木是一类啊，对吧？肛肠科是一类，无肛肠是一类，有脊椎是一类，无脊椎是一类，就类似这种，它给你分了。然后还有人说那不对呀，那它怎么有个程度呢？就是年龄最大程度，就是你看你这块还列了个程度呢，就是这个所谓的程度应该是它的被依赖的程度。什么意思呢？就是它被使用的程度。来，咱们看这个，咱们看这个词，你也可以管它叫权重。打个比方啊，兄弟们，我再给你演示一个啊，大家看我这个三个词儿啊，你看，你从这三句话当中，你打个比方，你是大模型啊，你就是大模型。现在我训练你，我说你把我这三句话记住啊，你这个你给我记着，你这个分词的时候你别分错了，对不对？哎，好，我现在就问你，你能怎么？你是认为这三句话当中谁是一个词？那我告诉你谁是一个词啊？苹果是一个词，手机是一个词，使用是一个词，小明是一个词，爱吃是一个词，我的是一个词。你能明白我在说什么吗？什么意思？什么是权重？这里边谁的权重最大？
苹果的权重最大，为什么？3句话里出现了3次100%，能明白吧？当它分词的时候，它上来不会把苹分一个词，果分一个词，不会，它会把苹果分一个词，能明白吧？小名它也会分个词。什么叫小名？不会叫小，叫名，叫小名。小名就是我小的名字。我的也会分一个词，使用也会分一个词，手机更会分一个词，能不能理解，兄弟们？有人说那不对呀，那你要这么说，那我问一个别的话，打个比方啊，这就是所谓的权重。那咱们再看，这是什么意思？这就是它每个词跟每个词之间的权重，权重越大，就比方说啊，咱们看这个苹，这个果还能跟什么？比方说啊，这个果跟瓶子，它俩权重100%哈，但是这个果还可以跟如果呀，如果它俩也有权重啊，对不对？哎，除了如果之外，还有什么？你比方说花果，对不对？哎，它也是个词啊。有人说那比方说，如果和苹果和这个花果同时出现在一个句子里，那怎么办？它会根据上下文，它还有一个功能，上下文，人家会根据上下文去看你的名词、动词。什么是名词、动词？比方说我的主词、谓词，就是主语、谓语，对吧？还有叫，对不对？还有玩是动词，名词，手机、苹果不都是名词，对不对？还有问号，它会根据整个语句来判断，能明白吧？哎，这个咱就不讲了啊，咱讲下边。这个图片里边展示的呢，就是这个词和它俩的权重是最高的，能明白吧？有人说权重高会怎么样呢？权重高就会像分词的时候，凭啥？你看啊，我说了 ，A 也是一个 token，B 也是一个 token， 凭啥 SHE 变成一个 token？ 为啥不是仨？对吧？你猜词的时候，你咋猜的？你根据什么猜的？它根据权重猜词，能明白吧？就根据这个权重去猜你这个词，能不能明白？哎，好，你看每个词都不一样的，权重都是不一样的，大家能明白吧？哎，好，咱们看这个图片啊，这个呢其实就是把权重啊已经按百分比给大家呈现出来了，就是我喜欢吃什么食物或者怎么样的，是吧？啊，披萨呀，还是汉堡啊，还是什么之类的，对吧？它按权重给你算出来了。那么这个时候大家可能会有一个疑问，为什么呢？就是你这个跟自动补全很像啊，对吧？你所谓的这个权重，就是比方说两个词相近，对吧？然后它就往出蹦这个参数，就往出蹦相近的词怎么样的，对不对？就跟自动补全很像。有人说怎么会跟自动补全？因为咱们正常也用过呀。你比方说来大家看啊，你打个比方，你看我打白银两个字哈，对吧？你看它自动就给我补全出来了，今日价格表，对不对？你看我比方说白银今日，对吧？你看它一个今日涨跌，今日走势，今日事实，对不对？它是个自动补全的。然后还有一个就是，你看我这个文档，我这个 B 站呢，我会自动回复，这对吧？就是你问不问我都会回复你，或者说你随便，咱去过淘宝店铺啊，那淘宝店铺你随便打几个字，他都问你在呢，亲有什么可帮忙的？或者你问一下快递啊，什么价格，它自动回复你，人家都设计好了。那么如果是这样的话，那你这个大模型你的优势在哪儿呢？对吧？自动回复也好，自动问答，现在这个其实很普及啊，就没大模型之前也有这些东西啊，是吧？好，那我跟大家说一下啊，它牛逼在哪儿呢？就是它会根据上下文解析你的这句话，了解你这话的含义之后呢，它会去按照它的一个模型的算法，也就是推理模型也好啊，它有逻辑思维能力也好，再给你答案啊，这是它的一个牛逼的地方。它呢会通过你输入的信息，就是这个编码器，输入到编码器之后呢，就是这个 transformer 的这个 transformer 这个架构啊，它是编码器和解码器啊。编码器呢，就是你把你问的问题输入给这个编码器，就是你在这个屏幕里啊输入问题，而它呢会按照这个解码器呢给你解出来你需要的信息，再给你输出出来啊。好，那这个时候大家可能还会问，说那有啥的吗？只要是给我正确的答案不就行了吗？对不对？我告诉你，它不可能给你正确答案，
他给你的只是他认为的统一的标准答案，就是统一的。那什么是正确的答案呢？兄弟们，我给你演示一下。大家看啊，我就问他，我说给我编写一首草原的诗，大模型回答呢，这个诗，对不对？我还问了同样的话，给我编写一个草原的诗，大模型又给我回答这个。我又问了一句，我说给我编写一个草原的诗，大模型又给我这个，不一样。这才是真正的大模型，为什么呢？因为它不是统一固定的，除了数学之外，说1加1等于几，它永远回答你等于2。除了这个之外，它其他的东西它是需要有个权重的，有个分析的，大家能明白吧？也就是说为啥呀？因为我前边已经问了他一个问题了，给我诗了，他要结合上下文，他怎么可能还给我一模一样的呢？能明白我的意思吗？他一定认为，哎，他怎么又问一遍？哎，他又问一遍，那我就给他不一样的。然后他就说，哎，这小子又问一遍，他又给了我不一样。大家能明白我的意思？这是大模型的能力，就是它上下文分析，好不好？哎，好，那咱们说完了呢，他分析完了，他也会学了，也会分词了。那咱再说说他是怎么个逻辑，怎么就把我们的信息给输出出来的？他是通过编码器和解码器，就是说这个咱们问的问题啊，先进入编码器，哎，进入编码器之后呢，然后呢，他把输出出来的信息再给解码器，解码器呢再把这个信息给我们，就是这样啊，能明白吧？哎，就是这样。这里面呢有一个小小的一个很复杂的一个逻辑啊，叫用锁链，锁链会不会被锁死啊？很多人都很纳闷，说你这个什么意思？我呀跟大家就是说这个是干什么呢？我告诉大家啊，用锁链会，这个是给大家来验证一个模型它有没有逻辑思维能力，它有没有逻辑思维能力。大家看啊，他怎么说的啊？他说锁死的主要原因是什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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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这个他们完全没听懂我说的话，对不对？嗯，深度搜索啊，点深度搜索啊。怎么样，兄弟们？没有人能回答咱们这问题吗？来，嘿嘿，来看看这个厉不厉害？词给你分出来了吧？动词、名词、链锁链锁动词链名词，有没有分析出来啊？第一个锁动词，第二个锁名词，第三个锁动词，第四个